据说比帝王蟹还好吃的松叶蟹，餐厅要卖1800，今天教你用280，在家轻松搞定它。有点凶猛的松叶蟹，先帮它洗个澡，让它喜悦，凸显大长腿的优越。快刀一按，蟹腿切断，10根长腿4保障。侧身可软，来一刀，像树皮一样削，反扣切一刀，轻松拆壳小妙招。小力慢慢撕，粉嫩 Q 弹，还能拉丝。红色的蟹衣也要撕，看这晶莹剔透、饱满厚实的蟹腿肉，泡一个冰镇青桔盐水 SPA， 待会让你惊讶。水开后，蟹身蒸6分钟，打开蟹壳，把蟹黄取下备用。蟹壳、蟹钳冚唪唥放进汤锅，蒸蟹开蟹留下的蟹汁做汤底，放昆布，加水没过，煮出纯正的蟹味汤，与蟹黄美妙交融，调出超鲜美的刺身蘸料。冰镇过的蟹腿肉像松叶一般美妙。简单摆个盘，摆成又贵又吃不饱，一个人可以连吃5份的样子。美妙的蟹腿肉刺身，来点蟹黄酱，一口一根，哇塞的感觉，含泪狂奔。用蟹味汤涮煮，汤味更鲜，这样的搭配，人间美味。关注我，分享100道家庭版世界美食。